高雄推动丁青湖运动休闲园区甲捷运黄线建设计划。不过今仔日就有民众去抗议，讲安尼互小飞湖公园的堵风池面积阁缩小。那像即马定定咧向青光大雨，恐惊淹水的问题是愈严重。因为市府是强调，这个所在毋是淹水的风险区，而且因本来就规划要扩大堵风池。 上班时间，高雄市本馆路大淹水，水深1度，造成林大腿和当地居民非常困扰。时间各位头前说，2018年8月中，洪山区、三明区、肇庆区大淹水，不6届淹水的噩梦，互民众更加烦恼。丁青湖运动休闲园区，还有捷运黄线外山站的建设计划，会互小碧湖地方公园范围变小。这段气候，卖互当地常常淹水。 这种淹水之苦，我想大家一定是没有办法想象的。所以在这里，我是坚决反对小飞湖再度开发。汽车、机车、家具、电器都淹得一塌糊涂，我们真的是遭殃透顶。拒当淹水灾民。 上午将近50个人来到高雄市议会抗议，呼吁政府取消这个开发计划，也是换地点。市府回应，这个计划范围无伫咧淹水迁设区，嘛有看局处甲委员会咧把关。计划完成了后，绿地会比原有面积扩大1.9倍。防灾就是不要再破坏我们现在的志宏公园嘛，要尽可能扩大我们志宏的面积嘛。我们在这个区域跟下游，包含那个赤山地区、文德里、文英里。 文华里这些，其实它的水相对的是已经做了切割。这10几年来，我们水利局的一些排水规划已经把这些集水区域重新再划分，所以这个部分不会因为上游的开发造成下游的淹水。 市府强调，建议小碧湖地方公园，搁再征地提升功能，开发的金额爱到10亿，无法度负担，才会以现有的开发计划来取代，会举办着说明会，甲里民充分沟通，来减少着因的疑虑。记者王刘婷丹、hen坤报道。